讲到中国解放军继续扰乱台湾，国防部公布又各有35架中国军机、7架中国军舰出现伫台海附近，甚至搁飞过海峡中线，离台北无到30海里。另外，中国战争呢提出停解台独分子22条了后，陆委会伫今仔日宣布，去到中国香港、澳门的旅游警示调关到柑仔色灯号，若准无必要，上好是莫去。 即日起调升中国大陆及香港、澳门旅游警示灯为橙色灯号。如果政府没有因应状况去提醒国人注意危险讯号的话，是政府失职。陆委会日前宣布，去中国香港、澳门旅游的警示调关做柑仔色，避免非必要的旅行。抑阁讲，北京文化总编辑副策，甲台湾民族党副主席杨智嫣，拢是去互中国以分裂国家的名义逮捕。 提醒民众去中国香港、澳门进前，都要谨慎考虑。不过嘛强调讲，并不是反对中国顶一日提出的定地台独22条的意见。不过调关旅游警示，之前规划好势旅行团6月也是会当去中国，旅游业烦恼会阁受到冲击。作为所有要去大陆旅游的人，给他们做一个参考，这个是警示性和保护性的。 这个没有所谓的强制性。如果他要发射橙色警戒，要先把禁团令拿掉。哪有下午放能量腿？又是橙色警戒，又是叫旅行社不准出团，然后又是禁团令。两方紧张的关系也未降温。中国军方持续扰乱台湾。国防部公布24点钟内，侦查到35架次中国军机、7架次中国军舰伫台海附近活动，其中33架次的中国军机行过海峡中线。 为北中南东扰乱台湾，上近的敢若离台北无到30海里，离高南偏敢若43海里。空军照旧咧用广播驱离，不过宣他像去中国军机呛倒转来。中共军机注意，你已进入我空域，影响我非常安全，立即回转脱离。台湾也是中国的。毋那空军甲中国军机伫台海来来去去，军事媒自7早起记录到美军E-3B 哨兵空中预警机通过巴士海峡进入西南空域，显示各界关注台海的变化。 在国防部长郭立雄的陪同之下，总统大清朝参加三军8校的毕业典礼，甲军校的毕业生鼓励，嘛希望因莫袂记你初心，完成国家交代的任务，嘛肯定最近的国防改革。我非常支持国防部顾立雄部长最近所推动的新的国防改革。国际上嘛支持台海稳定。菲律宾驻美大使罗姆德斯表示，台海若爆发战争。 菲律宾可能会允准美国军方使用菲律宾的基地保卫台湾。北京安全顾问科比表示，美国甲日本、韩国、菲律宾朋友的拍拼，拢希望避免区域爆发冲突。记者综合报道。